家里这只大公鸡总是欺负小母鸡啊，今天轮到我欺负它了。公鸡在我们这里很少人会拿来做白切的，那么今天铁头就用它给大家分享一个超下饭的焖鸡吃吃。这只鸡啊，老妈早早的就把它杀好控干水分了，现在把这个鸡屁股切掉给它不要，爪子先给它砍下来，现在来改刀砍成小块，砍成均匀的小块，切两块姜，再倒上一碟去年酿的黄酒，别人的是黄酒焖母鸡，我的是黄酒焖公鸡啊。柴火锅我们要先把它给烧热再来下油啊，要不然它会粘锅的。先把姜片倒进去煸香，好，姜的香味上来了，把公鸡倒进去煸炒。做这道菜我们用的材料是非常简单的哈，用到姜、黄酒、盐就够了，不要放得太杂。等水分炒干后，现在下盐，接着给它炒一下。炒到这鸡肉啊会噼噼啪啪作响就差不多了，现在往锅边给它淋上黄酒，哇，黄酒下去瞬间太香了。先把它煮开，煮开让酒精挥发掉后，我们再往里面加入开水，水量刚好没过鸡块就可以了。先用大火给它烧开，转小火给它焖上30分钟。好了，时间已到，哇，这香气啊飘满整个后院了。一道喷香的黄酒焖公鸡就做好了，酒香浓郁，肉质紧实啊。朋友们，这样的客家菜你喜欢吗？